据说这是全成都最正宗的胡辣汤。哇，看一下这个饼，逮不逮？河南简直就是碳水王国。这个就是什么碳水大餐，满当当的全是料，哇，看着好好吃啊！我们这一桌全部一共47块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果。河南的小伙伴们出来集合了，我今天要带你们去吃一家河南人开的大饼店。老板，要一个凉皮，要一个煎饼，再要2碗胡辣汤。煎饼我要全家福哈，给我加满。立即或换成火腿肠都可以。换成立即吧。立即。老板是河南人。我专门找着来吃的。你是哪儿的？我也是你们河南的。老板，你们在这开了多少年了呀10几年了吧，16、17年了吧。好嘞，谢谢。胡辣汤上面还加了红油辣子，我这个河南话你能觉得中不中？能吃没吃过？哇，花椒味儿很重，白胡椒很重，黏咚咚的，加辣椒油绝了。哇，主要是今天咱们的主要目标是吃这个，这是我要的一个全家福的煎饼，满满的都是料，薄脆 double， 肉松也满满的。边吃边掉，边吃边掉，全是料。就为了这口饼，我感觉我打车过来就值了。看一下，全是肉松，它那是撒了一大把肉松在上面。哇，这个会给你们，这里面的薄脆太香了。你不拍我了？今天这一桌简直就是碳水盛典，我还加了一大勺油辣椒的，这个里脊上全是油辣椒，和生的薄脆一起吃。老板说这个油辣椒可能和肉松不配，很配的。再来一块，这个真的吃的停不下来。再来一口胡辣汤，干的配湿润的，配起来刚刚好。哎，北京那个炒肝是不是就跟这个是一个道理？抡着圈喝。地道。这是你点的肉夹馍，我可以吃一半吗？好伙伴，你一半我一半。哇，这是馍夹肉还是肉夹馍？肉夹馍特别好吃，你在这边吃，这边拉你耳朵你都不疼。再点胡辣汤。还记得那天我上当受骗买的那个肉夹馍吗？我们这一桌全部一共47块钱。这胡辣汤里面还有肉的，豆皮居多。我感觉河南的早饭好顶饱啊！接下来吃一下我这一份凉皮，这是一份8块钱的凉皮，凉皮必须得吃放麻酱的。清爽开胃，酸辣可口，麻酱味道也好，你也来一口吧。它这个分量还挺多的，2个人吃刚刚好。午后的这种太阳天，来一口凉皮真的很舒服。凉皮的最后一口啦，咱们这个直接沿边吃，把汤汁儿充分的吸到嘴里。我跟你说，我发现我真的很招小孩喜欢，把剩下的饼饼和这个吃，好扎实啊！这个比吃面可扎实多了。
哇，看一下剩下的这一颗。你们都准备什么时候回家过年呀？哇，这太满足了。哇，得劲儿！我吃饱呢，能吃饱了吗？那我们这期视频就要到此结束了。你也是要好好吃饭，好好生活。喜欢小果记得给我点个赞，加评论，爱你么么哒。